欢迎来到旅居里记，还有亚瑟麦华多。OK， 今天我们又要一起来搞事情了。被冲上。每个月的重大活动就是鱼塘祈福日。没错，鱼塘搞事日。这个月今天是4月4号，今天跟什么有关呢？就是清明论饼。清明节。对，清明论饼。对。然后我们今天的活动主要要去海边捡一些海废回来创作。对。然后还要做台式跟粤式的春卷。对，而且我们会把这个润饼结合在地的海鲜，所以是很特别。所以有可能鱼肚那个春卷里面有一片鱼肚这样。有可能，对，就是不排除这个可能。对，有一只还没有剥的虾，所以还含虾壳这样。对，因为平常就是比较少在润饼里面吃到大量的海鲜，对，因为我们全部都给它用海鲜。没错。对啊，还蛮期待今天有什么好玩的。现在大家工作人正在场部，所以我们就开场开久一点，因为这样开场完，他们大概也场不完。对，没错。对，我们今天要帮忙一下。好，那我们去帮忙。好，Let's go。今天也是第一次带辛巴来出任务。在4月4号儿童节这一天，然后连假倒数第2天，就是即将收心但还没有收心的这个状态下，我们来到台湾本岛的晨曦点。好，等一下会带大家去晨曦点，就是国盛灯塔。大家应该有看过，只是它现在还是绿的，它会变黑。对，然后就可以吃，没错，是龙葵。这个吃起来很甜，我小时候都吃这个。对，但是这个很好吃，但不能吃太多。这个龙葵，哦，这个我们青岛茶也有用。这个也蛮常见的，在校园里面也会有。这里桌上看到的就是刚刚他们在介绍的时候讲的一些滨海植物，就是在我们沿海地带常常出现的一些滨海植物。然后呢，因为海边也会有很多这种浮球是废料，所以我们就把它拿来制作成这种很可爱的小小的艺术品。对。然后呢，今天下午就是要教大家用这些海废去制作这个艺术品，然后可以带回家，然后也会把这些滨海植物跟大家介绍一款很特别的青草茶的配方。没想到用滨海植物也可以煮青草茶吧？好，所以他们现在已经往海边去了，我们一起看看他能够捡到什么好玩的东西。给他。哇，陈辉，代表队，你在这个要创啊？棒球国家队，系啊，要撑杆跳的哦。系啊，咱是专门在打棒球的。你好，那个玩家就是我的目标是2025要打进甲子园。打进甲子园。是的，各位旅客，我们现在在全台湾最西边国盛灯塔。现在我们的亚瑟麦在飞机，刚炸鸡，刚刚这样在哪里炸？为什么？路上突然怎样？就电池上去这样下来，可能速度太快了。哦，车速太快。来，我们看一下最近刚整修好的灯塔。其实它只是把结构再加强而已啦，没有改那个样式，我觉得其实很可惜。好，我看一下，我们现在已经开始捡海废。哦，捡滨海植物。这颗不错。那个泡茶泡一杯就喝完了。用泡来煮，可以直接泡，是冷泡吗？对，很多网美照就是在这种时间点来拍。我婚纱也是在这里拍。婚纱也很多人来这边拍。好，然后如果冬天来风比较大的时候，可以来玩黄沙。对，因为它的坡的变化很大，沙子会整，大都整个沙子。沙丘会。没有往回走，我们等一下路线是往回雨子的方向走。好，接下来就一路走回去，没有车子接驳了。好，我们准备下去沙滩，捡捡看今天可以捡到什么有趣的浮球等等的。这也可以捡起来，没有关系。也蛮有趣的。那像那个木头啊那些就对我们。我来看看有没有。
一般大家呢来沙滩，基本上都是来捡垃圾啦。那我们当然也会顺便捡一些小型的垃圾，可是我们考量到就是有时候有一些海废确实就是比较大，像是那种竹子或者是很大的这个木头，其实那些东西都不算是垃圾。对，所以说就是在分类上面，因为我们没有特别做教导，所以我们今天主要的目的就是捡保特瓶，然后一些杯子或者是浮球，可以让我们做创作的。这个要剪吗？是可以，就捡你们要创作的东西就可以了。剪要创作的东西就好了。就是对啊，塑胶，因为我怕垃圾捡太多会再可以被登去，不会再不回去，不然你们很重，因为你要一直行得去。你们刚刚是不是有捡了一颗大浮球啊？对啊。浮球在这边。是哦，好，你加油，然后拿回去哦，有一段路哦。等一下会有楼梯给你们上去。现在 Marco 呢需要先提前回去准备活动下一个环节要用到的东西。好，那待会呢要进行的是这个煮在地的食材，然后准备要包春卷了，所以我先提早回去布置场地，就没有办法跟他们继续在沙滩玩乐。感觉他们一玩下去会忘记时间啊。对，这个手工艺的部分是，所以你们是一张皮收10块，不是，所以你们现在是一张皮就用一个、啊。对，啊，这样打就一个一个这样打就好了。是的，你可以看到我们的朋友们，他们回来了。远方的小点点，创辉直接用绳子拉了一车的浮球回来，终于要上岸了！哇塞，这是什么装备？多忙！哇，这里也有一个，也是浮球的拖车。看来大家都收获满满。好，我们现在呢，准备要爬这个楼梯上去了。我们帮大家事先准备了一个楼梯。为什么这么多种这种浮球啊？就路上看到就觉得太好了，太好了！今天大家帮忙这个海滩尽了一份心力，捡了很多垃圾起来。哎，你很常爱爬山，爬这个应该是小 case 啊。啊，是的，现在渔民现场的料理，因为只有在地的海鲜。把鱼养到这么大才收。先来求这个。我觉得从这里看蛮好玩的。大家也可以帮忙翻哦。哎，哇塞，你做这个浮球哎。对呀、训练平衡感哦。手脚并用哦。好，一只夹子，行至夹子在你旁边。哎，等一下刚刚有人在问说要在这里露营哦。啊？他们说这里可不可以露营？然后
这也是今天大家捡回来的海贝，连剥虾都有专业的团队。好，那刚刚介绍说这边有九层塔、薄荷跟鱼腥草。这个就有放了吗？放了。比较少，放少一点。然后放个香肠。油面可以先下，油面先下。哎，花生粉很重要哦。哎，花生粉，台式的花生粉很重要哦。因为我们我们七股的石目鱼香肠，然后这个是鱼柳，然后上丝，对不对？可以啊，好像喜欢的都可以啊。然后上面再一点点花生粉，这个很重要哦。然后就这样给它包了。可以少糖多糖微糖。哎，对，可以自己调，哎，就这样。好，成功。我没有放那个。好，完成。也可以夹海鲜哦。真太远了。没有正反面，等一下要把它用水把它弄软，再放进来。呀，而且还要让小孩子看，对。承认。你是那个皮是用那个粘的吗？对啊，大家是不是以为是我们要教啊？赶快走！我们那个下午要做的是海贝艺术创作，今天大家点了很多浮标，然后还有一些保特瓶啊，或者是一些塑胶的材质的东西的海贝。那我们要把它制作成就是海贝的鱼类。那在这之前，就让大家来认识一下鱼，对，然后来认识一下鱼有什么样不同的部位跟特征，所以来考验一下各位。想问大家喜欢吃海鲜的举手。好，都喜欢吃海鲜哦。好，那我们就是来考验大家脑力的时候了。好，我们要记忆的时候。那我这箱里面大概有20-30只的，就是常见的海鲜。好，不见得是鱼类、贝类、虾类都有。那我随机会翻出一只海鲜，然后大家就要举手抢答，猜是这是什么东西，好吗？先来一些简单的好了。这只海蛇。好，怎么办？都没人知道吗？海蛇。白带鱼，好，这1分。举手，好不好？好，简单一点的。虾子要答是什么虾？炒虾。什么炒虾？对，后面1分，来有个我加油点。好，还有这个应该蛮容易的。红鱼，对，红鱼。要说哪一种红鱼？这个石斑鱼啊，美文鲜的。这个也是东部常见的鱼类，等等，很大只。翻车鱼。对，翻车鱼。我就只会东部的。好，这个呢？那这个呢？知道吗？这也能吃。好，对，秋刀，刚刚没听清楚。这是蛤蟆。哦，你看我连。一开始先轻轻的，然后稍微让它有一点。对，可以加按深一点点的。不会，再多一点的。然后往下压。好了，过了，然后再继续压，然后拔出来，继续压，然后把机器拿出来，继续压，加多一点，好，拉起来，好，流动一点，然后慢慢，对，好，然后继续下去。都在浓缩体验，在体验。这一套是什么东西啊？浓缩，铁人再铁人。然后再大火开始就空到剩一半。对，然后再来透地啉。咱经过779天对5栋水提炼啊，即嘛。对。咱即马提炼这是。那个黑油应该应有。咱即马是用骨肉里层加，咱今仔摕好骨来做药引的哦。哇，你怎么那么顺的？你怎么那么顺？你定起来好了。就看看展现真正的技术了。哇，这个拿线打的。这样不用太多，因为它有小小的，它尾巴小小的。这样吗？好，这样就好了。啊，这个就把它粘上去就好了。对。你先擦看，比看够不够深。等一下，对不起，我再要加热一下。要加热了，要拿翻起来。哦，对哦。好的，现在下午进行海贝 DIY 创作嘛，已经有一点样子，来看看大家做的状况怎么样。大家很有创意，制作的东西都很独特，蛮有趣的。那一只小小的。
每画一笔的时候，翅膀都在震呢。我们要没有挖洞把它插进去吗？没有，就粘，我就靠上面。是粘着而已。对，好像飞一样。啊，一点都不像。哇，你看，居然有玉米哎！哦，这个好像哦，好像真的玉米哦。他家种玉米的。哦。这是我们主办单位做的 sample， 碎。看，然后这边最右下角的地方，哦，还有一个鱼肠的 logo。这是我们这一次的新玩具，我们买了一个烙印机，可以把鱼肠这个 logo 呢烙印在木头上面，所以这个纪念品呢就可以让每一个游客可以带回家。要压平均10秒，压了就不要再动。来压着10秒。OK。哦，颜色很深。因为它可能出点力。是啦。看，那你这边可以用个热熔胶，然后再把它按进去，这样就粘好了。超级有创意的，做这个波士顿龙虾，不是，这是那个鱿鱼，尼泊尔龙虾。有没有那个？哇，是你歪咖呢？你怎么最喜欢弄？你想要个歪咖呢啊？为什么还可以这么的？怎么可以这么歪啊？哇，很去哦的，早去了。这样子，这样超歪耶！是的，各位旅客，我们今天活动已经顺利圆满结束，回到家了。这是我们第一次带辛巴一起出任务。辛巴还蛮给力的哦，困归路哎都没有吵。对啊。对不对？非常的乖，很配合，感觉以后他一定是一个凹豆咖，可以跟我们一起出去外面工作。对啊，对啊。而且今天我们还意外获得一个超棒的东西，哇哦，布蛋糕哦，超强的，手工做的哦。对，各式各样的布。对，就是有什么尿布啊，包 PE， 然后包巾、围兜兜之类的，反正就是整个套装啊。用的。很期待打开之后有什么东西，超棒的。好，如果你喜欢我们这系列的影片，就是我们这种outdoor啊，或者是户外行程，然后追踪我们渔场七股日，我每一个月都会更新一个这个有趣的影片。那记得按赞订阅旅居里记的频道哦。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渔场七股日。